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秋雨呢。今天又来给大家做视频啊。那本期视频的话，给大家带一期这个《枪王之王》段位的这么一期解说视频了啊，也是给大家打的这么一个西部战区的枪王之王啊。然后这场的话也是跟朋友双排啊，不过这一局的话呢，开局的时候打的比较逆风啊，因为对面的这个枪法和配合啊，包括说这个是吧，各种战术之类的啊，其实也有这个枪王之王的这么一个感觉在里面了啊。然后。最开始是个逆风局嘛，啊，打的就队友呢，打的就气氛不是特别好啊。然后，但是呢，秋雨在后面有一个比较炫酷的单人五连杀啊，然后打完之后还得自己带节奏啊，就自己带气氛啊，让这个就是这个让大家的这个队伍的这个气氛啊稍微好一点啊，不要那么凝重啊，有没有啊？就很难受啊。不过队友不怎么理我。就更难受了啊！就为了这三个豆就很卑微啊！就说实话，这个如果是你不上枪王之王的话，你一个豆跟500个豆最后也是没有区别的啊，都是荣耀啊。所以说枪王之王的话，你要是上的话，每一局都要好好打啊。三个豆其实是很重要的啊，能够让你在后面的排上名次，还有包括说你的胜率也是比较重要的啊。然后的话，最近呢，秋雨都在打这个枪王装单位啊，就是说可以多给大家出这个视频啊，就是这冲榜啊，你们懂的啊。就高分局的视频的话，肯定后面会有很多啊。但是呢，这个演员系列啊，如果我碰到演员了，我肯定还是会继续给大家出一些演员系列，或者是说一些风挂系列啊，因为在高分局里面的话，这些。东西都比较多啊，花里胡哨的各种各样的都有啊，所以说呢，可能后期的视频，看大家想看什么啊，演员系列或者是风挂系列啊，或者是高分局，还有娱乐局。前段时间有跟大家有打这个水友赛啊，水友赛的话有一局打得还挺好玩的啊，所以说可以给大家发一发，因为水友赛嘛，还有妹纸啊，就很我们可以。就是带另外的这个带妹视频啊，也可以接着给大家做啊。好的，那本期的解说视频呢，就为大家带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观看，希望大家能够多多三连支持，么么哒。啥的 A 大表，A 大 A 大，A 大 A 大要上，A 大要上远，A 大带光包要上，那挺准的。还有 A 大还有，小刀小刀小，小刀两个，小刀两个，盲点。人傻了呀！你去一个小道看小道旋转开压吧，那我就好架一点。你打着 A 大，他小道上拓地了。我来看一下。A 大防御。下来，还有，小刀子上了，小刀子上了。小刀上一个100，小刀下旋就在小刀下旋。地点两个，地桥两个。打的我都他妈的都心态没了。过来。地下进了，架着。皮包已经有一个了。后排后排看到我了，A 大脸，A 大脸，我操，这帮逼这么绕吗？包点就一个，靠着咋的？慢点，兄弟们别急，你要老被他阴，你就卡点打吧，好吧，你别冲出去，保卫呀。关键是卡点，队友就直接死了，咋可？操，这个局神经病吧！看不见我死来，我死来穿下的，我死来冲不下的。你在干鸡巴着？他妈了个逼，那那么大的 AK 说你冲不到吗？Grenade！
哎呀，兄弟们，别急，对面葫芦娃。他家平一个，他家平刚才有一个。加油加油，兄弟们，快快气死！还打得要死不活的。靠B，可以带爆靠B，带爆来B，带爆来B。Grenade。鸡汤口五十，鸡汤口炸五十。好的，来B来B，带爆来B，表哥。来B，兄弟们，哎呦，我也没想法，为什么他们不回应我？我操！他妈像个气氛组一样的，这帮逼不理我，打得死气沉沉的，怎么这些？一枪两，一枪两，一枪出来一个，逼水里好像。朝下，朝下，朝下两个，朝下有两个。来来。十八七 A 包 A 包 A 包三十，牛逼牛逼！这个刚才在逼水的，这个英文刚才在逼水的，这个 Kiki， 牛逼！好起来了，好起来了，兄弟们，稳住！可以来 A 吗？可以来 A 吗？闭门，闭门一个，闭门一个 ，A 包空了，闭门一个。他从闭门打的我把 A 包的全杀光了。那小刀有一个的，小刀有一个，小刀叶子有一个的。我叫他们去 B 就赢了呀！我叫他们去 B， 他们非要搁这留着。打下一局，没事儿，别急，兄弟，我相信你。哎，你右边一个，这降维打击，我感觉这对面这个逼打我，他的闭门锁我盲点就一发，这个技师，你妈打这葫芦娃打不死，打葫芦娃背身打不死，打老子你妈的一发，没事，兄弟。哎呦我操！你进兵吧，慢点慢点，兄弟，别着急，好吧？我们看能不能抽两个，我们再打。第一时间别死。往你家出口。Fire in the hole! Fire in the hole! 张人雷没上。Fire in the hole! 别当口，别当口。Fire in the hole! 可以来摸 B 的。Smoking grenade! 你们打 A 去了吗？要滴水了，我在滴水了。来来来，带包来币，小凯带包来币，带包来币。哎，窗下有个，窗下有一个，我直接飞他了。你有白吗？有白吗 ？Grenade， flash bomb， 来了，拉拉拉拉拉，白到我了，白到你了。闭门一个，闭门右手，闭门右手，闭门右手贴一个。他在平台，他平台区。带包来 B 下包 ，nice 表哥 ，A go A go A go A go， 牛逼牛逼，
那个白灯的我脚下的，哎，我明明弹的窗口下。